的名字叫布鲁斯利，我呢是第四代淮扬寨的传人，曾经呢为美国前总统吉米卡特江主席十号天很多政要名人做过菜。由于这个背景呢，我来到了悉尼呢，开了一家餐馆，起早摸黑，很辛苦，一路打拼，开餐馆七年，也没真正的看到希望。也就是2012年，碰到了 PIA， 就做了一些住宅地产的投资，收益很好，在财务上确确实实得到了很大的改善，终于可以停下来歇一下。所以说，在去年，我是毅然决然地把我的餐馆给卖了。以前呢，开餐厅时间呢，进餐馆吃饭，喝杯咖啡，根本想都不敢想，没有时间。现在呢，我把餐厅呢卖完以后呢，我也有机会欣赏夕阳是什么样的。之前呢，看到夕阳我就知道我要去厨房炒菜了。现在呢，那是一道美景。有的时候进餐馆吃饭，看到了一些小孩子，2-3岁，就开始端盘子，帮助父母干活。我就想起我当年开餐馆的时候呢，也是同样的境遇。孩子该上学，学习的时候呢，可能还在餐馆帮忙呢。想起这些呢，都是很心酸。现在呢，有这种条件去吃饭呀、玩呀、旅游啊，把过去的、失去的都弥补完了。现在感觉到生活还是美好的。现在想想，菜做得再好，我们也只能满足这个客人的这个2个小时左右的味蕾满足。既然呢 ，PI 的这些理念改变了我的人生，我就觉得这种影响是对我们是一生的影响。我呢也想把这种职业理念呢分享给我身边所有的人，所以我正式的成为了 PI 的一个专职的职业投资顾问。现在呢已经工作了一年，帮助了大概有300个客人做出了有效的成功的投资。我脑子里面一直呈现着这样一个画面，就是多年以后，我的客人拎着一瓶酒敲开我的门，尊敬地说，布鲁斯，感谢你让我认识了 PI， 感谢你，因为 PI 让我们的生活这么美好。那可能是我最幸福的时刻。